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民间故事会，分享不同的民间故事，传递正能量。江西九江府有一个张员外，张家世代经商，已经积累了万贯家财，是当地屈指可数的富贵之家。张员外的妻子李氏是大家闺秀，生得貌美如花。张员外成亲一年后，李氏就生下一个女儿，取名张玉兰。张玉兰生得明媚皓齿，从小就是一个美人坯子。张玉兰不但长相俊俏，而且心地善良，小小年纪就懂得乐善好施。一次，李氏带着张玉兰在街上买东西，就看见一个衣着破烂、脸上脏兮兮的小乞丐，他就把自己手里的风车和点心都给了小乞丐。李氏看见女儿如此有爱心，也是很欣慰。张员外对女儿也很是疼爱，但在内心深处，他更渴望要一个儿子。张玉兰出生之后，夫妻二人就一直没有闲着，可努力了十几年，李氏却再也没有怀孕。张员外就带着妻子去求送子观音，希望能有一个儿子。二人从庙门走出来的时候，就遇到一个年轻道姑。道姑说道：二位可是来求子？张员外说道：正是，不知仙姑有何指教？道姑说道：女施主命中只有一女，要想人丁兴旺，要天人敬口才行。张员外自然明白道姑的意思，就说道：多谢仙姑提醒。随后就带着李氏回家去了。回到家里，张员外就与妻子商量纳妾的事情。李氏尽管不愿意，但作为妻子，她也做不了丈夫的主，只能点头同意。张员外立刻就张罗着娶妾的事情。城里的刘员外与张员外私交甚好，他听说张员外要纳妾，就给他介绍了一个叫沈美珠的女子。沈美珠是刘员外的远房表妹，从小就没有了父母，跟着叔叔生活，可婶子对她不好，总是虐待她。刘员外的母亲看这个远房侄女可怜，就把她接到家里来了。如今也18岁了，还没有婚配。张员外一听当然愿意，刘员外就安排二人见了一面。沈美珠身材苗条，面若桃花，可以说是百里挑一的大美人。张员外看一眼就被她深深吸引住了。沈美珠见到气质不凡，成熟稳重的张员外也是爱慕有加，心中的小鹿乱撞，二人郎情妾意，很快就成亲了。成亲当日，张家上下披红挂彩，喜气洋洋，全城的名门望族都来庆贺。在娘娘庙遇到的那个道姑也来了，张员外赶紧把她请到里屋，专门摆了一桌酒菜招待道姑。道姑说道：贵府紫气东升，是大吉之相啊，看来新人也是个大富大贵之命，将来子嗣也不是等闲之辈。张员外一听喜上眉梢。道姑临走的时候，张员外为她封了一个大大的红包，道姑毫不客气，拿着红包就离开了。张员外娶了沈氏之后，对她是疼爱有加，白天黑夜都陪着她，希望她能早日为自己生下儿子。沈氏也没有令张员外失望，成亲一个月后就有了反应。一日吃早饭的时候，沈氏就突然呕吐起来。张员外一看，赶紧问道：娘子是不是病了？沈氏却羞答答地说道：老爷，可能是有了。张员外一听大喜，赶紧叫管家去请郎中来给沈氏把脉。郎中把脉之后满面堆笑地说道：恭喜张老板，二太太这是喜脉。张员外听了高兴地差一点跳起来。送走郎中之后，他就把沈氏揽在怀里说道：娘子，想不到你这么快就有喜了，以后一定要注意身体，不能出半点差错。沈氏怀孕之后，张员外派6个丫鬟一起伺候沈氏，
还三天两头地请郎中来把脉。三个月后的一日，郎中把过脉之后就说道：恭喜张员外了，二太太左脉跳动有力，是一个公子。张员外喜得合不拢嘴，说道：太好了，我张家以后要人丁兴旺了。眨眼半年多过去了，沈氏也快要生产了，刘员外却说外地有一笔大生意，邀请张员外一起去，利润五五分成。张员外不放心沈氏，说自己要留在家里陪他。刘员外说道：家里不是有嫂子吗？还有那么多丫鬟婆子伺候，不会有事的。这笔生意可是很难得的，错过这个村就没有这个店了。在刘员外的竭力劝说下，张员外决定出去做买卖。临走的时候，就对妻子李氏说道：我这次出去要一两个月才能回来，家里的事情就交给你了，尤其是美珠，你一定要好好的照顾她，不要出半点差错。李氏是个通情达理的女子，尽管遭到丈夫的冷落，她却没有一点怨言，说道：相公放心吧，我会好好照顾妹妹的。李氏对沈氏照顾有加，买来上好的燕窝红枣给她吃，怕她一个人寂寞无聊，每天都会陪她聊天。张员外走后不到一个月，沈氏就顺利生下一个儿子。张员外回来看见儿子，喜得合不拢嘴，他给孩子取名张宝山。自从有了张宝山，张员外就把全部的爱都给了这个儿子，对沈氏也更加疼爱，而对李氏母女确实越来越冷淡。沈氏不但被张员外宠着，家里的下人们对他也是毕恭毕敬的，把他当成主母一样对待，在家里的地位比李氏都高，这也就是所谓的母凭子贵。尽管如此，沈氏并不知足，她心中发誓要成为真正的当家主母。张宝山周岁的时候，张员外大摆筵席庆祝，亲朋好友都前来道贺。沈氏虽是孩子的生母，但毕竟是小妾，在这种场合，陪在张员外身边的人只能是他的正妻李氏，接受大家祝福的也是李氏。沈氏俨然成了一个外人，沈氏心中很失落，但他并不动声色。周岁宴刚过去几天，张宝山居然病倒了，躺在床上不吃不喝。沈氏趴在儿子身上痛哭，张员外也是心疼不已，请来城里最好的郎中给孩子诊病，但吃了很多药也不见好。张员外就想到了那个道姑，想让那个道姑给孩子看看，于是就派人去寻找。经过多方打听，终于在圣景山上的轩辕关找到了那个道姑。道姑来到张家，还没有进门就大惊失色，说道：张家大宅上空有一股浊气，大凶直照啊，是这股浊气冲撞了令郎。张员外一听大吃一惊，赶紧请求道姑帮忙驱散浊气。道姑却说道：这个忙贫道帮不了，要想救令郎，只有员外自己能做到，仙姑请明示，要我怎么做？张员外疑惑地问道。道姑若有所思道：恋爱是不是因时因刻所生？张员外掐着指头算了一下，大惊：对呀，小女正是因时因刻所生，请问仙姑有什么不妥吗？恋爱身上阴气太重，不但影响张家财运，还影响人丁。令郎年纪太小，最先冲撞的当然是他，若不及时解决，整个张家就要遭受厄运。张员外听了又惊又怕，赶紧问道：怎么破解？这个简单，只要把令爱送出张府，令郎就会平安无事，张家的财运也会滚滚而来。不过令爱的去处也有讲究，必须送到尼姑庵，让他吃斋念佛，行善积德。道姑说让张玉兰去做尼姑，张员外还是有些纠结的，但想到儿子的病和张家的财运，
也只能按照道姑说的去做。此时的张玉兰已经16岁了，正是思春的年纪，她幻想着嫁个如意郎君，过上幸福美满的生活。如今父亲却要送她去做尼姑，张玉兰是痛哭流涕，不愿意娶。自从张员外娶了沈氏，李氏受尽了委屈，可这一切她都忍了。如今丈夫却逼迫女儿去做尼姑，她再也无法容忍，就找丈夫理论。张员外说道，你以为这是我愿意的吗？我这样做不还是为了张家，不能因为他一个人连累张家所有人，这也是为他自己好。李氏哭道，我就这一个女儿，本来想让她嫁个好人家，你居然让她去出家，可怜我一个大姑娘就这样被毁了，我以后怎么活啊？出家是让她向善，不受世俗纷扰，这有什么不好的？张员外对道姑的话是深信不疑，怒斥李氏不知顾全大局。事不宜迟，张员外就强行把张玉兰送到了附近的尼姑庵。果然张宝山的病就奇迹般的好了，又开始活蹦乱跳起来。张玉兰就是李氏的命根子，是他全部的希望，如今自己的女儿却出家为尼，李氏受不了打击，就得了失心疯，整日的疯疯癫癫。李氏疯癫了，张员外就把沈氏扶正，做了张家的当家主母。沈氏的愿望终于实现了，心里很是得意。沈氏被扶正之后，家里的大小事都是他说了算，张员外专心管理生意上的事情。可没有过多久，他就病倒了。张员外病倒之后，生意上的事情无人打理，沈氏就说让表哥刘员外来帮几天忙，他跟着表哥学习一下，以后也可以帮帮张员外。张员外说道，娘子，那就辛苦你了。从此之后，刘员外就来到张家的店铺里，帮助打理生意上的事情。沈氏也每天去店铺，跟着刘员外学习。张员外的病却一直不好，整日躺在床上唉声叹气。于是他又想起了那个道姑，就叫管家去请。道姑很快就来到了张家，张员外就让道姑看看自己到底得了什么病。道姑说道，你妻子李氏有问题，她身上的煞气太重，影响到了员外，员外的病要想痊愈，一日夫妻百日恩。张员外知道李氏的疯癫与送走张玉兰有关，他心中就有一丝愧疚。现在道姑居然说自己的病与李氏有关，可他不忍心再伤害李氏，就说道，仙姑说我的病与李氏有关，这可我……道姑看出了张员外的心思，就说道，张老爷宅心仁厚，可若不采取措施，您的性命就难保啊，可也得有个说服李家的理由啊。李氏毕竟是大家小姐，如果没有犯七处之罪，是不能随便休掉或和离的。张员外怕李家不服，心中有些忐忑。道姑说道，我师兄玄机道长，他精通窥阴之法，可以通阴阳两界，你去找他，让他来看看，定能让李家人心服口服。张员外听了，就派管家拿着银子去请玄机道长，但请来的人却不是玄机道长，而是一个年轻男子。这男子有18、19岁年纪，长得是眉清目秀，很是俊逸。男子双手抱拳，躬身施礼道，小生名叫赵青林，是玄机道长的俗家弟子，跟着师父学习了窥阴之法，可通阴阳，辨生死，我师父正在闭关修炼，就派小生来了，小生愿为员外排忧解难。张员外大喜，说道，那就劳烦道长了。张员外就把赵青林带到李氏的房间里，说道，请道长看看他身上是不是有邪气。赵青林说道，请各位在门外等着，一会儿并见分晓。
众人都退了出去。赵青林把门关好，屋里只剩下李氏和赵青林二人。张员外、沈氏还有李氏的侄子就在门外等着，突然就听见屋里传出一阵阵凄厉的惨叫声，众人的心都提到了嗓子眼上。半个时辰之后，房门就打开了，门外的众人赶紧走进了屋里，只见李氏躺在床上，面色苍白，身上还有一股浊气冒出。沈氏说道，看来姐姐真的是被妹附体了，怪不得最近家里总是不太平呢，老爷也被重病缠身。赵青林说道，张员外，你的病就是因为你妻子而起，你赶紧把她送出府吧。张员外看着李氏的侄子说道，事到如今，你们就把她带走吧。李氏的侄子说道，道长，我姑姑这病能治好吗？赵青林说道，亏阴术我只是略知皮毛，要想治好他的病，还要我师父出手。你们先把他带回家，等我师父出关再说吧。他又对张员外说道，员外的身体虚弱，需要去一个安静的地方好好养着，要不了多久就会痊愈了。张员外顺理成章地与李氏办理了合理手续，李氏被侄子带回了李家，张员外也去郊外的宅子里静养去了。临走的时候，张员外拉着沈氏的手说道，家里的事情都交给娘子了。沈氏说道，家里的事有我呢，店里有表哥帮忙照看，相公就安心养病吧，希望你的身体早日康复。张员外走了之后，刘员外经常出入沈家，很多时候都是半夜才悄悄离开。在一个月黑风高的晚上，两个黑影突然就闯进了沈氏的卧房。此时的刘员外正与沈氏在屋里缠绵，看见张员外和赵青林突然进来，二人吓得脸色大变，刘员外就要逃跑，却被赵青林用亏阴术定在那里。张员外怒道，刘大明，我真是瞎了眼了。原来刘大明一直觊觎张家的财产，他见李氏一直没有生下儿子，就心生一计，用钱收买那个道姑，就有了张员外夫妇在寺庙外与道姑相遇的事情。道姑告诉李氏命中只有一女，张员外要想有儿子就要纳妾，张员外就信了道姑的话。刘员外就趁机把自己的外室沈氏介绍给了张员外。其实沈氏与张员外成亲的时候已经有孕在身了，沈氏怀的是个女孩，刘员外又收买了郎中，郎中就说沈氏怀的是个公子，为了不露出马脚，在沈氏将要生产的时候，刘员外就邀请张员外一起外出做买卖。刘员外已经事先收买了稳婆，生产的时候，稳婆就把沈氏生的女儿换成了一个男婴，女婴被送进了刘家。张员外回来之后，看见儿子非常高兴，但他不知道这个孩子并不是沈氏所生。沈氏为了做张家的主母，就利用邪术使张宝山生病，然后请来道姑，道姑就说是张玉兰的原因，他们成功地把张玉兰送到了尼姑庵，又用同样的方法把李氏逐出张家，下一步就是对张员外下手了。等张员外一死，张家的财产都是沈氏的，也就是刘员外的。谁知二人的阴谋居然被张员外知道了，其实这都是赵青林的功劳。赵青林就是当年的那个小乞丐，张玉兰给了他玩具和点心，他一直没有忘记他。张玉兰到尼姑庵之后，有一次去山间打水，就遇到了赵青林。赵青林认出她就是当年那个善良的小女孩。赵青林得知张玉兰的遭遇后非常的痛心，决定帮助她，就秘密调查沈氏，得知了她与刘员外的阴谋，但她并没有打草惊蛇，而是等待时机。很快机会就来了，张家居然派人去找他师父玄机道长。
赵青林就代替玄机道长去了张家，故意说李氏有问题，他又让张员外去静养，其实也是为了保护他们。赵青林用窥阴术废除了道姑的法力，又把真相告诉了张员外，张员外也是气愤不已，于是就与赵青林一起来拆穿刘员外与沈氏的阴谋。张员外命家丁把他们绑了送到县衙，二人被判处死刑，秋后问斩。赵青林用窥阴术治好了李氏的疯病，李氏与张员外破镜重圆。经历了这么多事情之后，张员外更加珍惜与李氏之间的感情，二人相敬如宾，白头到老。张玉兰也还俗了，她与赵青林互相爱慕，就做了夫妻，小夫妻如胶似漆，恩爱有加。今天的故事就到这里了，不知道您看完后有什么收获，欢迎在下方留言。离开前不要忘了订阅、按赞、分享，感谢您的观看，期待下个故事与您再次相遇。